人體有70%係由水組成，飲水習慣嘅好壞會直接影響腎臟健康。小心以下5大飲水陷阱，你又有冇中咗呢？第一，飲水不足，好多人以為飲咖啡茶都係補充緊水分。事實上，呢啲含咖啡因嘅飲品有利尿作用，要補充水分，應該以純水為主。第二，過量飲水會令腎臟負擔加重，甚至稀釋體內電解質，導致頭暈、身體腫脹。第三，淨係飲單一礦泉水，容易導致某啲礦物質攝取過多，令腎臟負擔加重，需要處理更多多元物質。第四，瞓前飲太多水，會令夜尿變多，影響睡眠，更加會令腎臟係夜間無法得到充分嘅休息。第五，運動之後狂飲水，一次過飲太多，容易加重腎臟負擔，並且稀釋電解質，出現頭暈、噁心等等不適。建議運動之後少量多次，慢慢補充水分，必要時可搭配電解質飲品。正確飲水先能夠真正為健康加分，保護腎臟從日常做起。